天地灵气历经千年，孕育出一颗混元珠。它贪婪地吸食日月精华，力量不断增长。但它吸食的灵气太杂，仙气魔气缠绕不清，善恶不分。师父派我师弟前去收服。对，这就是我万神敬仰的太乙真人。虽然有点婴儿美，但也掩不住我逼人的帅气。混元珠，你今天是插翅难飞。师弟，你莫吓到他了哟，乖，到叔叔这里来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